大家好，我是老戴。今天给大家带来的一个网专项目就是视频号创作者分成计划，轻松月入过万，多赛道选择，可矩阵，玩法简单轻松上手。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这个视频号的项目拥有睡眠收益的视频号创作者分成计划，轻松月入过万，多赛道选择，可矩阵，玩法简单轻松上手。矩阵简单来讲就是你在一个平台你去多注册账号，比如说你整10个抖音号或者10个快手号，这种就叫做矩阵。当然了，你个人来做的话，其实不做矩阵也可以。像这个项目来讲呢，这个矩阵就是多开几个这个视频号嘛。你个人来做的话，可能就不要视频号，不要多开视频号，你工作室来做你就多开几个。项目介绍和收益呢，咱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收益图，看看这个项目怎么样。可以看到这个收益还是非常可观的。6月8号2000多这是预期收益。6月9号800多，6月10号800多，6月11 600多400多，反正基本上都是大几百的这个收益。当然了，这是做的比较好的，做的不太好的呢，可能一天也有个小100-200的收益，所以这个项目还是不错的，值得大家去尝试一下。像这个也是收益图，300多200多将近200。那咱们这个收益来源分为几个方面呢？咱们来看一下。收益来源一般就是符合平台的创作，这个平台呢会给你匹配这个广告，这个是平台自己的广告，就是官方的广告，比如说这个解压大师，这个就是一个游戏的广告，它右上角也会有这个广告的标志。还有这个也是游戏广告，寻道大千。当然了，这个是平台官方的广告，也会有一些人呢，他主动联系上你，问你接不接广告，像那种就不是官方的广告了。不过你去甄别一下，如果说你觉得合适的话，也可以接那种广告来放大一下你的收益。那这个项目的门槛呢，还是有一些的，但是不太高，粉丝数达到100就可以。这个你找你的亲朋好友，让他们关注一下就行。然后优质的原创作者像这个等一下会教你怎么开通，申请加入这个创作分成计划。可以看到这个条件，有效关注数100人以上，就是我们刚才说的粉丝数100人以上，优质原创作者，还有符合内容规范满足这3条就可以了。然后这个项目的优势是什么呢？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项目？首先视频号是2024年的风口项目，其次它在这个所有的公寓项目里，这个视频号的收益可以说是最高最稳定的了。毕竟公寓项目它本身就是需要从公寓平台引流嘛，它的收益就不是很稳定。但是你这个视频号相比于其他平台，什么快手抖音这种，它收益就很稳定。大 V 都开始慢慢转场视频号了，你不难发现现在很多的大 V 都开始在视频号里面做 IP 了。然后这个平台稳定，收益稳定，因为是腾讯自己的，然后广告商投入后由腾讯分配。好，那这节课我们讲了一下这个项目的介绍和收益，可以看到这个收益还是非常可观的。下节课我们来讲一下这个项目准备和实操环节。首先你要有一个微信账号因为视频号它是和微信账号绑定的，然后这个微信账号你需要实名，然后一机一卡1号，然后你可以是新号也可以是老号。如果是老号的话，你开这个视频号，你的视频号可能很早之前就注册了，那么你先要测一下这个视频号的账号流量怎么样。首先这个微信账号一定要绑定手机卡，一定要绑定手机号，可能有的人他的微信账号没有绑定手机号，你得绑定一下不管是谁的手机号都可以，否则你是没办法开通这个视频号的。然后账号搭建4件套呢，就是头像、昵称、简介、背景图，任何平台都是这4件套。背景图不要有营销性质，就是不要有打广告的那种，也不要有这个挂联系方式的这种。在这个视频号你可以大大方方的挂你的微信联系方式，因为它本身就是在微信生态里的一种吧，所以说你可以在视频号里大大方方挂你的联系方式，然后背景图就不要设置营销性质了，这样大家可能会对你有反感，会影响你的流量，影响你的粉丝这种。没有满足条件的时候呢，不要点视频变现任务就是我们上节课说的这个项目门槛一共有3个条件，粉丝数达到100，优质原创作者，符合平台规范在没达到这3个条件的情况下呢，你就不要去点视频变现任务
那么原创作品发布我们该怎么发布呢？首先每天的频率啊，你最好多发一点，因为这个制作起来还是很简单的，可能你2-3分钟就能制作一条，所以你每天发个10条左右或者15条都可以啊，肯定是你发的越多越好，因为我们不追求质量，我们追求数量，只要过原创就可以。自己拍摄的最好，比如说一些花花草草的，像这种花花草草的视频啊，可以看到是治愈的风景类型的，像后面我们会讲到这个视频类型分为哪几种啊，这个就是治愈的风景类型。然后视频呢需要清晰不露脸加音乐，当然了你想做露脸的也没关系不过不露脸的肯定是制作起来更方便一点，然后配上一些热门的音乐也会影响你的这个视频的热度每天3到5条，每条5到15秒，分时间段发。像我们上面这个说的是刚起号的时候，你每天多发一点，每天多发个5条10条都可以，然后后面稳定了，你每天就发个3到5条，每条5到15秒就行。视频不需要太长这个和抖音是不太一样的，抖音可能会考虑你的5秒完播率等等，像视频号和抖音的审核机制是不一样的，所以你每条发个5到15秒，一般就是10秒左右就可以。分时间段发，时间段分为几个时间段呢？像看这种视频的，一般都是上班族都是使用这个视频号，所以上班族他的有时间去刷视频号的时间段，一般就是早上从家里去公司，中午午休，还有晚上从公司回到家，还有晚上睡觉之前可能熬夜刷一下这个视频，这4个时间段你就自己考虑一下就行。早上一般就是8到9点，中午就12到1点，下午就是6点到7点，然后晚上就是10点多你再发一条。然后我们发的视频内容呢要垂直，垂直就是同时发，就是一直发同一个类型的内容，比如说这种都发风景图这种就是垂直。然后关于横屏竖屏的问题，像视频号我们一般就发这个竖屏的内容就可以，看起来也方便，横屏的话可能会影响我们的这个完播率，很多人就没耐心看下去了。那么如何快速的达到100粉丝呢？像上面我们说这个项目需要有100粉丝你才能去做，那么如何快速达到100粉丝，我们这里给大家提供了几种方式。在你刚刚养号，刚刚起这个账号，想让这个账号从0到100粉丝的时候，你可以不发这个垂直内容，这个垂直内容你要发的时候把刚开始养号发的作品给删除就可以了。那么想涨粉，我们最常见的发的就是财神开门，还有喜鹊报喜老年人爱情故事祝福文案。这个财神开门和这个喜鹊报喜怎么搞呢？我们打开这个剪映，我这是在电脑上的，你手机上也可以操作为了演示方便，我就在电脑上给大家直接操作了。点击这个模板，你手机上也是有这个的，我们搜索财神来送财，就搜这个关键词就可以，像这种迎财神，财源滚滚，接财神，还有这种财神到像剪映上这种模板有收费的有免费的，我们大家挑免费的就可以，当然有的收费的他会告诉你这个财神免费，财源滚滚你也可以用或者你直接用免费的，没有提示的它就是免费的这种模板，然后你也可以用还有就是看一下喜鹊报喜模板，喜鹊报喜像这个明天后天2大喜事接了100%顺，像这种它自己就是有文案的，这种有文案的呢你就不用再配文案了，还有一些没有文案的，像这种这个也是有文案的，可能大部分都有文案，像这个没有文案，这个你就自己配上文案就可以我们为什么最好要用喜鹊报喜这个模板呢？因为你看它这个文案是什么意思，接了100%顺，你说大部分人看到这个视频会在评论区评论些什么？就评论接，像这种接了100%顺，他就评论接或者接这个喜鹊报喜怎么样的这种话术
像这种就是引导我们的观众互动，然后也能让这个视频更快的就是流量爆发，然后让我们更快的实现0到100粉。还有这种老年人爱情故事、祝福文案、爱情、故事、老年人，看一下，比如说这种，像这种你配个老年人的视频，然后下面配上一些文案，像这种也是很容易爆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祝福文案，祝福文案就很简单了，祝福视频模板，可以看一下。现在呢是你走好运的开始，祝福美好的祝福，各种各样的，像这个就比较简单了。所以说想涨到100粉还是很容易的，外加上你的亲戚，让你的亲戚朋友都关注一下你的视频号，可能你一天就涨到100粉了，所以这个是非常容易的，这个门槛真的非常低。那下节课